看老公不顺眼怎么办？吃了它，半点朱唇无人尝。老公赛过佛跳墙，同事排挤你怎么办？那就啃了它，上班索然无味，同事又腥又脆，孩子叛逆不听话怎么办？那就吃了它，鸡肠吃了搏一口，我也尝尝我的饱。兄弟比你长得帅怎么办？那就摔死他。你不忍我不义，摔个兄弟解解气。这种长得跟你老公很像的蛙蛙叫非洲牛香头蛙，是非洲第2大的蛙类，体长可达20个亿厘米，体重1斤，足足有500克。对，研究发现，天冷时，牛蛙们常待在地底的洞穴里冬眠，而当雨季到来后，雨水滋润了干裂的土地，它们也会随之出来。我们的主角一个没什么特色但特色的蛙蛙，出来的第一件事就是想讨个老婆。都说的是刮骨钢刀，可天生硬骨头的他偏偏不信这个邪。此时的他来到了呱呱相亲大会，刚好看上了一旁的雌性。主角火热的眼神让他有些害羞，然而除了主角，另一只不是雌性的牛蛙也看上了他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决斗吧。哎呀！装逼为你飞起来！去你丫的！经过主角不懈的努力，终于成功的失败了。胜利者也终于赢得了母蛙的芳心。